Google Notebook LM 是一款由 Google 推出的 AI 驱动笔记工具，在协助使用者能够更有效率的整理、分析以及理解各种资料。我们可以透过 Notebook LM，我们可以上传 PDF 档、Google 的文件、网页的连结、纯文字档案等等，系统会自动生成摘要、常见问题、学习指南，提升我们的学习以及研究的效率。它可以当做我们的专属 AI 的研究助理来使用。好，我们呢可以透过怎样的多种的资料来源来进行整合，包括刚刚提到的纯文字文件、PDF、Google 文件简报，甚至 YouTube 影片、音讯的档案都可以。最终可以透过不同的资料来源来统一进行我们的这个知识库的管理与应用，从中获取更多的知识。那这里呢列出了一些多功能的应用的部分，可以给各位做参考。例如，如果你是学生，我们可以拿来用它做什么呢？我们可以整理课程的资料，并且创建学习的大纲。如果你是职场的专业人士，应用的范围呢其实是更多的。例如，你可以输入公司的规章制度文件来进行查询，或者任何的财务资料来进行分析，都是可以的。那如果你是语言的学习者呢，你可以从里面去整合资源，并且获取语言的知识。那健身爱好者的部分呢，我们可以把一些健身相关的资讯啊，还有营养调理的知识呢，把它丢进去，可以从中去获取更多的这样的一个内容。那如果你是研究人员呢，它就更好用了，它可以帮我们整理论文、研究分析报告、数据等等。如果你是新手父母，可以把一些育儿的知识，你找到的育儿知识呢，也可以放进去，当做你的知识库。啊，如果你是旅游的人员呢，你可以整合旅游的资讯以及相关的指南。那如果你是美食爱好者，那可以创建个人的食谱库。好，那我们再来缩整一下，基本上可以拿来做怎样的事情呢？包括可以进行课程的规划、研究分析、学习的指南、影片的分析，甚至我们常用的应该是会议摘要。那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平台呢，可以增强我们学习以提高我们的生产力。那接下来我们就是会带大家来进行一系列的流程的操作，包括了我们用 Google 账号去登录，我们创建一个新的笔记本，以环境的介绍，再来就是上传档案进行资料分析，包括了智能问答，教大家如何使用多媒体的资源，并且呢，也可以教大家如何去产出这个播客的音档。好，我们首先呢，在进来这个 Google 的 Notebook LM 的画面呢，我们可以用 Google 账号直接登进来。那登进来的这个画面呢，我们可以在右上角的地方呢，去改变我们背景的色调。在这个地方呢，可以去做这个调整。我看你是要深色的，还是用这个亮模式的，或者是自动切换的。好，那中间右边的部分呢，这里呢是它的这一个排列的方式。你可以用这种卡片式的，或者是用这种条列式的方式来进行这样的一个显示的部分。首先呢，我们这里带大家来开始进行操作。我们先新建一个笔记本。好，那这个笔记本的来源呢，我们是使用我的这样的之前有一个编的这个教材哈，它是关于这个 Define AI 平台的教学的内容，来看一下。那这个是我的这个字稿影片的文字档的部分呢，大概会有些，好，这些就是我上课的这样的一个逐字稿的内容。那我们总共有13个单元，那我想为了这样的操作呢，我放0到第6个单元进来。那我把档案呢直接把它拖移进来。那接下来呢，这个 Google 的 Notebook App 呢，它就会帮我呢去汇入进来，并且去做这个知识库的这个检索的部分。那我们可以做什么事情呢？我们可以接下来就可以上传完成之后，就可以先去更改哦，它这一个笔记本的这个标题。那更改标题的部分呢，是在上角这个地方这边，我们直接把我们新的标题去把它放上去就可以了。那接下来我们要如何运用它呢？我们在右下角的地方可以去点选这个笔记本导览。好，那导览的部分这边会有常用的常见的问题，可以去进行帮你整理，帮你整理成学习指南，或者是整理成目录，或者依照时间轴的方式呢去做呈现。
或者单纯的帮你做一个简介的文件。这里是它预设帮你到的这个部分。好，我们先来看看，如果我点选目录的时候，它会帮我们做什么事情呢？那它会在画面上，你们会帮你去执行这样的一个步骤，并且会独立的显示出来。那目录的用法呢，它会帮你整理将我的这些片中讲过的部分帮我整理成这个大纲以重点说明的部分。那接下来你看我们这边呢，我目前是有放6个单元，所以它这边会有1、2、3、4、5、6。那每一个单元里面呢，就会帮我去整理成相对应的这个大纲的部分。那这样子呢，我在做后续的汇整整理呢，它是非常的方便的。好，如果今天呢，我是要进行这个学习的部分，那也许呢，我希望从我的教学内容里面呢，请大家帮我整理成这一个学习的指南。那我只要点选这个学习指南，它就可以另外再帮我产生一个区块。那这个区块里面呢，就会是生成这样的一个学习的指南给我。单单只是我们第一个产生的这个目录，并且去做这个的指南生成。好，那你就会看到，那这里呢就是会有这些应用的指南，包括这边核心概念的测验，它的功能哪些，那并且呢这些测验的解答，我也会帮你去整理好，包括呢也有这个申论题的部分，或者是关键词汇的定义等等。那这个呢就可以帮你很快的去做这样的一个生成应用指南部分。好，那我如果今天呢很单纯的只是要把我这些很复杂或者是很多的内容呢，帮我去整理成一个简介的文件。那也许我可能想要去做汇整，在我的这个部落格或者在我的 YouTube 上面呢，去统一的把它改变成这样，变成这个文章的显示的方式，可以把使用这个文件的部分会很好的帮我去做教学内容的这样的一个重点的部分。那你看，他就会用反问的方式，例如说这个 DeFi 的平台是什么啊，就会帮你去做这个解析。那它如何开发的相对的开发流程呢，也会帮你出来，类似这样的一个 QA 级的部分快的就可以做这个完成了。好，那我们接下来呢，还可以再进行怎样的操作呢？我们可以在点选左上角这边，我们去开始再新增另外一个这样的一个笔记本。那今天假设我们是要做这个教学文件这样的一个知识的整理的话呢，我们可以把我们文件或者是研究的资料把它放上来。那这里呢，我这边上网随机找了2个，是这个消费者行动购买的分析以及社群网络的分析等等。它这个是英文的，这个是英文的这个文章或者是期刊。好，那我们没关系，我们一样的先把这2篇把它放进来。那一样的这个 Notebook LM 呢，它就会帮我去输入跟解析。那一样的呢，因为我们是惯用中文，所以呢，它也会去帮我们呢直接去提出来，并且这边会提供这个摘要例如说这2篇文章，它会帮你整合起它的摘要是这样那第一篇文章呢是在描述社交网络中心的这个中心性的部分，那第2篇呢是从事享乐性的这个动机、功利性的动机等等。并且会帮你直接提取出这个建议的问题，例如说，我们可以直接去点选这个论文的结论，对于手机游戏设计和营运有什么样的建议？那我们就可以不用自己去打提示，它建议的提示力去进行这样的资料知识的探索跟对话的部分，它就帮你去列出来。那这样的好处有别于我们的 ChatGPT 的部分呢，是在于说它的资料都是来自于我们提供的文档，所以基本上在我们要求资料的正确性来说呢，这样的交互的方式呢，反而会比 ChatGPT 还要好。那但是呢，ChatGPT 其实你也可以用它的 GPTs 来制定这个知识库，是这2者的用法跟它的原理呢，其实差不多的其实如果你有这个订阅的 ChatGPT Plus 其实你也可以用它里面的 GPT 来进行类似的操作就可以了，这样的。好，那我们呢接下来就是在做进一步的这个延伸的部分。
那我们再回到我们刚刚建的这个 DeFi 教学内容的部分。如果呢，你今天是一个 YouTuber 哦，或者是你要上架你的这个教学的内容呢，到线上的学习平台，那很多时候呢，这个学习平台都会有一些固定的内容要叫你填入，例如说，有可能他会告诉你哦，在这一个平台里面要新增课程的时候，你可能是要告诉这个平台说，那学生们在你的课程中可以学到什么？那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呢去接哦，在你的已经汇进去的这个基本里面呢，它帮你从里面提取你要填到这个线上教学平台的必须的内容，就可以直接复制贴上了哈，不用花太多的时间呢，重新再去想到底你要怎样去把它上去，它就会告诉你，哎，在这个课堂上呢，我可以到哦什么，现在就可以把它贴上去了。好，那例如说，我们可能呢，如果你是在平台上哦，你可能还是要输入另外一个这个学员呢，他预期呢有4项可以达成的目标或者是成果。那接着你可以把我的指令贴上来，那一样的这一个智库呢就会告诉你，这边会有4个。那上完我的课程之后呢，你就会掌握 DeFi 平台的安装设定哦，用这个平台建立跟客制化聊天机器人，应用 DeFi 呢进行文字生成跟工作流设计，建立基于知识库的问答系统，这些都是非常到位的。接下来这个线上课程它要上架了，那我们需要哦这个课程的标题、课程的副标题以及课程的说明，也可以直接透过这个 Notebook LM 直接帮我们产生，这样子可以大大的缩短你课程内容呢在这一个线上学习平台上架的这个时间。那你可以把它做成一系列标准的自动流程 SOP，那在之后我在上架的时候呢就会非常顺利。来看一下，它连这个跟你线上教学的名称都帮你好了，或副标的部分以课程的说明，你要做的就把这些直接附上复制贴上去就可以。大家应该如果你要做线上这个课程哦，这个会是非常好的这样的一器。好，我们接下来看看它还能帮我们做什么呢？其实还可以来做这个简单的这个资料的分析。好，例如我这边有这样的一个相对应的这个资料，那你就可以呢把这些资料呢，这个是销售的数据，你可以把这些数据呢先把它撕下来，把它贴到它的文字模式里面。假设我复制下来了，那我在这个里面呢，我点选贴上文字，那这边呢，你去把它贴上，再进行插入。好，那它一样会帮你先进行初步的整理哦，包括了先给你一个摘要，告诉你这个是包含怎样交易记录的数据表格，包含了发票编号、分店相关的这些销售数据等等。那表格中呢也列出了许多交易的记录，那每个记录代表一次商品的销售的情况。那右边会给你一些建议，你可以直接去使用，例如说顾客的类型以及性别对于产品线购买的偏好有没有差异呢？那你可以透过这个方式呢去进行对话。那这里的方式就跟 ChatGPT 就是很像了，它的资料的来源呢是由你自己资料丢上去的，它就会告诉你这个男性顾客在哪些方面的购买率比较高，女性顾客呢是在时尚品跟饮料这方面呢是比较高的。那我们来看看它可以画出图表吗？那我们来输入一下。那先告诉大家答案，基本上呢，目前在这个 Notebook M 里面呢，它是能画出图表的，它会告诉你要怎样去画出这个图表。看一下它虽然会出图，但是这个图表呢，它不是我们理想中想要看到的这一个图表，所以它尽可能的去呈现但是呢，还是没有办法达到我们要的这个要求。一个对话的部分。你可以在你这个内容让它生成类似播客的这样的一个2个人在对话的这个部分，但是呢，初期它只能生成英文的部分所以呢，如果你要尝鲜的话呢，可以试看看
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声音已经完成了，我们来听一下，简单的听一下就好。All right, get ready because today we're going to dive deep into retail in Myanmar. Ooh, interesting. Yeah, we've got this fascinating. 好，那因为是英文的哦，那你会发现它就是有2个人在那边做这个交谈的部分。好，那接下来我们再回到这个首页的地方呢，我们再来演示一下。如果我们今天有看到不错的这个 YouTuber，那我们想要针对这个 YouTuber 呢进行快速的学习，或者呢去做他教学内容的汇整，可以透过这个 Notebook 来进行。首先点选新建，那这里我们的来源的部分呢，可以选择这个 YouTuber。那我们这里呢，用我自己的频道的这个影片呢来做这个说明。好，我们来看一下，那这个是我 DeFi 的这个平台。那因为这个平台里面呢，我也有用这个中文的字幕。好，那我们接下来还有第二个平台。这个是第2集的部分。那我这边呢，总共有准备了4集的这个连接。好，那我们点选这样的 YouTuber，来点进来，那把网址给贴上，那进行插入，它就会帮我们去进行处理。那重点是呢，你在汇进来的这一个影片呢，它本身要有字幕档，那这样子它汇进来才会成功。再来点选这个新增来源，我们再把YouTube 这里，我们再放入我们的第2集的这个影片。好，那这里呢也是要载入的部分呢，它影片也是要公开的才行。好，那我们再放第3集的部分，把它放进来。啊，刚好呢，我前面几集呢都是开放的，好，所以可以直接拿来做测试使用。好，那我就有四个教学单元的部分，那这边就会帮你生成这些摘要。好，我们一样可以利用我们前面提到的部分呢，我们可以来产生这一个先产生目录。好，这样目录就完成了。好，那接着呢，你也可以自举呢，在这个知识问答里面呢去新增你可能额外做的这些笔记的部分。你可以直接打上你的这些 memo，可以直接在这边去做这个贴上。好，那你可以一样的在这个记事本上面，你可以给它这个名称，那我们就叫做 DeFi 完整教学。那这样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边是我们刚刚建立的这个来源。好，那你之后再进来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来进行相对应的这些问答。好，那它下面也会很贴心的帮你整理一些一些 parameter，你可以直接点选它来进行这个问答的部分。好，那这样呢就是非常快速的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问答的学习了。好，那接着我们再来教其他的功能哦。那在整个这个笔记本呢，我们也可以上传这个音讯的档案哦，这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可以拿来进行什么会议这个转录稿的部分。也就是说，你可以拿来把它当成这个语音转文字的部分。好，我们来演示一下，我这里有之前这个超级速转档语音转文字有8分14秒的这个纯声音的部分，把它播译进来。那它左边就会开始帮你做这一个语音转文字的动作了。所以呢，大概10几秒的这个时间呢，这个就帮你转完成了。那你可以直接去进行里面相对应的提问。那我们的目的呢，只是要它的这一个文字稿所以你可以点选左边的这一个文字的部分，那它就会展开它下面的这一个字稿的部分，你就可以直接把它复制下来去进行使用。那其实你也可以在这里呢，帮你直接去变成这样的一个会议记录，它帮我生成会议记，假设它是一个会议记录的这个字稿的档案，好，那它就会帮你做这个会议记录整理了。所以你可以一次的资料的语音转文字，再来语音转成摘要的部分呢，帮你直接在这个地方呢去做这个处理。那也可以呢，把这个对话过程当中的这个回答呢，再把它储存到记事里面，变成一块一块的。那你之后呢，你要去翻找你的记事的时候，它就会在上面这边呢，很快的去变。对于每一个记事呢，你也可以再去做它的这样的一个，例如说我要从这个记事里面呢去进行这个论这个记事，然后它就会帮你去论这样的一个内容的部分，非常实用的功能。好，那它就会开始呢，针对我刚刚的地方呢，帮我做相对应的这个论。
好，那我们也都可以拿这些来当做这样的一个线上加速学习的这个工具。好，那我这里呢有这个 Office 线上的一些学习的文件，那我们大概点开来看一下，那就可以生成了这样的一个技巧，分为基础篇等等。啊，透过这些方式呢，可以加速你资料的整理、式的学习，都会非常的快速。这样呢，就是今天我要教导大家快速的使用这个 Notebook的这个驱动的笔记本，来提升我们学习做的效率，让你在工作职场上更能够发挥你的这样的一个优势。下次再见，拜拜！记得帮我点赞并且分享出去，更多人知道哦。